欢迎收看6小时的财经快讯。首先这条是，百威蛋皮在因抵制活动而陷入困境后，销量滑落至第3位，竞争对手米凯罗超越百威蛋皮，成为第2畅销啤酒。百威蛋皮的销量下降与其对跨性别影响者迪伦·穆尔瓦尼的赞助帖引发的抵制活动有关。接下来，面对经济不确定性， Costco 始终保持稳定，但最近提价和推出25年保质期的末日食品桶，表明其也面临挑战。下面这条，美国总统拜登因其高龄而面临辞职呼声，但财富500强中最年长的7位 CEO 中，有些人年龄更大且任期更长，包括伯克希尔哈撒韦的巴菲特94岁和潘士奇汽车集团的潘士奇87岁。接下来，前花旗董事总经理指控首席运营官欺骗监管机构，篡改风险管理指标，以此误导股东和公众，并规避巨额罚款。花旗反驳称指控不实，且解雇原因是领导力缺失，并于8月8日前提交回应。让我们关注5月份，随着中美外交紧张局势加剧，中国投资者抛售了创纪录的美国股票和债券。据美国财政部数据，中国资金净抛售长期美债、机构债、企业债和股票426亿美元，创1-5月的历史新高。接下来这条，美元平稳，可能结束2周的跌势。因美国就业和制造业数据让交易员思考美联储今年将在何时以多少幅度降息。下一条，6月日本访客再创新高，受汇率走低推动，旅游热潮成经济主要驱动力。上半年入境游客量创纪录，有望突破2019年疫情前3190万的年度最高纪录。下一条，印福瑟斯上调年度销售预测，反映出人工智能等新兴趋势可能有助于扭转企业科技支出多年来的低迷。此预测可能提振业界同行，希望行业不景气即将结束。让我们关注，在中共会议后，中国官员承认经济目标存在许多复杂矛盾，实施之路困难重重。这些矛盾包括如何刺激消费和遏制债务风险。尽管中国经济面临诸多挑战，但会议提出的政策与现有政策类似，令分析人士失望。下一条，受到经济和地缘政治风险影响，亚洲股市和货币下跌，美国期货小幅上涨，而美国国债收益率略微上升。亚洲芯片股持续下跌，因担忧美国会对华销售施加新的限制。美联储暗示可能在9月降息，但投资者仍对政治不确定性感到担忧。接下来这条，日本将启动一项新系统，允许台湾游客在出发前完成移民检查，以加快入境程序，促进旅游业发展。接下来，萨博第2季度营业收入增长 25% 至 13.3 亿瑞典克朗，略超出预期。该公司维持其对今年销售额和收益大幅增长的展望，预计销售额将有机增长 15% 至 20%， 营业收益将进一步增长。下一条，全球电力需求将以近20年来最快速度增长，主要是空调需求因气温升高而增加，导致对煤电的持续依赖，尽管可再生能源产量也在增加。让我们关注澳大利亚媒体，银行和电信公司的大规模网络中断似乎源于全球网络安全公司 CrowdStrike 的技术问题。最后一条是，英国超富企业家海达尔认为英国已成富人禁区，因新首相斯塔默拟大幅改革遗产税，他提议对净资产超过500万英镑的人征收每年15万英镑的税，以提升国库收入，避免富人外流。以上是过去6小时的财经快讯，我们6小时后见。